是个 background 不是那个，它是一个叫做 playground。我们这个他说是什么 data scientist IDE professional data scientist，但是我一般来说我不会用它来做这个。你就下载这些东西对吧？下载呢，它下来对吧？不是这个应该是不是个这个东西？算了，我应该是去用它的一个，是 OK。Stupid 是个两个，一个是个公司，一个是那个 Jupyter Notebook。OK，那么install Jupyter Lab。OK，这个我来看是 OK。那么你就就是你先装那个什么 Python 对不对？Python 的话，你就到网上去装那个Python 对吧？然后呢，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对吧？你看，你就现在就可以装一个3.11，对吧？你登了这个完了以后呢，对吧？我这个已经装了，所以呢，我就装到一半，我就把它中断了它，是吧？你 install 的话，你随便找个地方 install 都可以，对吧？你搞个开一个什么，比如说你这个，他会问你，这个怎么样，对吧？那你就装好了。我自己装的好像3.10还是什么东西，反正你是就是一个新的版本，你可以把旧的版本下掉，对吧？我是用64 bit。那么装了这个东西以后呢，再装一个叫你可以去 check 一下你这个版本的那个号，对吧？等装完以后再说。这个 Python 的话，其实还是很简单的，对吧？好，比如说我现在呢，我就到这个地方啊，打一个 Python，是吧？你也装了嘛？我记得好像是 version 还是什么东西？要是不清楚的话，你先打个 hope，对吧？如果他，对，他就告诉你啊，这些。怎么样用，对吧？你看这个，如果说一个一的话，它 environment variable 啊什么的，Python 那个 path，对吧？这个呢就是 hope，就是说你看你现在就是告诉你怎么样玩这东西，对吧？version 的话，它就是小的 version，对吧？那个大写的 version 就是 version，小的呢就是说它会显示一些东西给你看。对吧？就是告诉你怎么样玩这个东西，所以呢，很多时候，你个 software 的话都是，它都有 help 那种的。OK，那我打一下这个呢，它就告诉你是三，我这个3.10，所以刚才正在装的呢，就应该把它退出来啊。我就重新的打开一个，看一下，对吧？它看看能不能认得出我这个新装的 version。Control X, Control C，我都忘记什么 Quit Tab，哈哈 ，OK，Quit，OK，看那这个呢，那现在呢，就是说你可以大的 V 对吧？还是3.10，所以呢，我刚才装的那个呢是这样装到另外一个地方，然后那你就要换到那个地方去。那么你另外一个方法，你就可以做一个叫 Virtual Environment。如果说很多。就是说很多那个很多 project 吧，或者说你很多 IDE 的话，你最好就是要装，用 virtual environment。那么很多时候你不懂的时候，你就到那个，到那个 Google 上面去，对吧？你就打 how to install virtual，对吧？environment Python，对吧？那就说你这个每个 project 的那个东西都不太一样，对吧？那你肯定要先装 pip，对不对？
你不装 PIP 的话，你肯定是做不了的，对吧？你现在刚才是 Python，对不对？所以你要先 install 这个 PIP，你就先打这个，你 copy paste 就行了，对吧？这个是麻烦，我用的这个东西，把它那打开一个那个，你看这个东西挡住，我还是把它不要 hide 先。对啊，你拍上，现在这个地方，你一般来说打了以后，它就告诉你多少了，对吧？3.10，然后呢，你打一个就出来了，然后呢，你就说 Python 3，其实 Python 3就是3.0就是 Python 3，对吧？那看你用这个东西能不能够不能够给人家改成 Python，对吧？然后呢，所以不过这个是可能是 Unix，不是这个 Win 啊什么东西来用这个，你打这个东西，对吧？因为我已经装好了，所以你看的话就说 requirement 已经 satisfied，对不对？所以你如果没有装好的话，你就用这个方法去装。装好以后呢，你就可以，刚才不是说要去看装那个 virtual environment 嘛，对不对？看这个两个都是 hide，我就不太喜欢。我看把它放到上，一个放到上面来，OK，那我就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那么你就可以 virtual environment 对吧？这个现在你就 copy 这个，你记住了，这个是 Unix 的东西对吧？那么你如果是Windows 的话，那你就不要这个3就行了，Windows 3，Python 对吧？那就他会告诉你是 Python 现在这个 pip 的话是22.131对吧？所以呢，这哎个是。，Paul，你要录吗？Paul，你没有录是不是？有人说你没有没有录，没你有，要录这的个吗？我没有录这个东西，我因为刚才昨天晚上录的是叫什么东西来着？是一个那个声音，所以呢，我现在在 YouTube 上面，我告诉你，我先显示给你看一下 YouTube，我现在在 Streaming，它应该是 Streaming，然后到这个地方去，又是我的 channel，YouTube Studio，OK，等下我把那个 Streaming 发出去给你们看。Content live OK，现在你看到哈，这个就是 live。现在就是说，我以后我就讲完以后呢，这个就是你就可以从这里看，别的人用 YouTube 也可以看得见，就这样的 OK。所以呢，就是用 YouTube 这个 Studio OK，等下我所以把呢，那这个个我自 Streaming 己听发我出声去音给很难听了，我就不好，我所以我不行，我喜欢在。然 Content 后是怎么讲啊，什么东西，对吧？我现在把这个关掉。Live。OK，所以呢，这个就是 live streaming。OK，那你可以回去看啊，什么东西就可以看到。所以呢，你如果有 YouTube 的话，你就可以在 YouTube 上面看。OK，我把它放在下面来。YouTube streaming。OK，那这个呢，就是我不用。Zoom 去录了，录这个东西了，我就现在直接录到那个 YouTube 上面去。OK，所以呢，你们要看的话，就用看这个东西。那么还是回到我刚才说那个要装这个 virtual environment，对吧？那么现在怎么装呢？就是说，你就用那个 Python pip install user virtual environment，对吧？就这样，那你就。copy 到这个地方去，copy 到刚才那个地方去，对吧？在那个，这个就是那个 DOS 了，或者是以前的那个 DOS，或者是 PowerShell。OK，现在就是这个就是以前的 DOS 或者现在的 PowerShell。你肯定是用 Windows 10或者是11的，现在啊，那就是 PowerShell。OK，你把删除掉，然后呢，你去 install 的东西的话，那么因为我的已经 install 好了，所以呢。你就可以看到，他说那个 requirements already satisfied。如果是你们没有装的话，他就会肯定是装好了，他说肯定装好了，对吧？那你怎么样？你现在我这个地方哈，我就用，对吧？dir 就是 Windows 那个 command 跟那个现在那个 power 差不多的。所以你需要学那个Python 的时候，你一定要会用这个 PowerShell 这个符号就是。Windows PowerShell，如果你找不到的话，你就
searches 啊 PowerShell 就是这个东西。OK，你这哦，因为我们很多时候都是要用那个要用 shell PowerShell 就让一样东西，对吧？所以呢，那个 virtual environment 是装什么地方呢？我看看啊，它就装好了，对吧？装好以后呢，那你就可以用那个一个 command 去把它 active 这个东西，对吧？然后呢，它就说你就在 Windows 上面怎么看？这是 Unix，你们一定要学会，就是说什么不懂的时候到网上查，你就按照他那方法去做，就做得出来的。OK，那么他说 Python，那个 Windows 什么的，Python Py 或者是 Python，刚才那个 Python 对吧？那个 virtual 那个东西呢，就可以改你的名字，改什么东西可以？OK，你把 copy 这个东西到给你 PowerShell 那边下面去，对吧？在这里面做一个 PowerShell，那么这个呢，就是说你可以用它来做一些，我就用这个东西吧啊。它就是这样要搞很久很久，OK 呢？因为我这里面做一个那个 virtual environment，所以呢，它把那些什么 Python 啊什么东西不同的 version 都 copy 到这里去，然后呢，你就可以，然后呢，你 activate 这个 virtual environment 的时候，你就可以装一些不同 version 的东西啊，比如说你这个 software，你现在做一个 project，你需要的不同的 version，你放全部放那里。那么这个 version 的话，这个 virtual environment 的话是跟别的人。跟别的那些IDE 啊，或者说 environment 的话都不一样的。OK，你除非你就说你要是真的是说你要是 latest version，你就可以装 latest version 吧。你如果想回去的话，你就可以装回去，你不会互相干扰。好，这个如果是 LS 好呀。VMV 对吧？你因为刚刚做了一个 VMV 嘛，它就会出来一个这个东西是吧？它就是告诉你这里在下面，对吧？但在这个下面这个 script 那下面呢，就有一个这个 back 就是 activate 那个 function。OK，那么你就可以把这个activate 把这个就是把这个 environment 把它 activate。OK，你看现在你注意一下哈，现在看我们看这个是 PS 对不对？PowerShell C 是我的名字对吧？那么你现在打这个东西的话，你看见现在是不是 environment 对不对？所以你现在用的就是这里面的那个 virtual environment。那么你有新的 virtual environment 以后呢，你就可以做装不同的东西，你可以装，比如说你反正就不同的 package 就可以放那个地方去，对吧？所以呢，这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个东西，就是说你想做很多 project 的话，你就肯定要装一个 virtual environment。好，那现在呢，这个已经做好了。那么那个，刚才我们装了，要装那个，就是 Pip Jupyter Lab，对不对？我们要装这个东西，我们要现在回来这个地方看，对吧？是 Virtual Environment 上面，你就打这个，对吧？就 install 这个 Jupyter Lab。那这个 Jupyter Lab 的话，你就会装到你的这个地方去，就是现在我这个 demo 里面去，对吧？然后呢，在这个地方的话，你就可以随便玩了。但是如果你要想做一个新的 project 的话，你可能要重新建一个新的virtual environment，做一个新的就可以，对吧？你看现在它不是现在，因为我这个Jupyter Notebook 的话，在别的地方也装过，对吧？我现在新搞了一个，那么它现在我就这个东西呢，它会到，就是说你要在这里面做，它因为你是装一个这东西的话，它又把好多它需要的东西都装在这个地方，对吧？你看这个什么 JSON pointer 啊，什么东西，它其实就是一个 web interface，它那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在里面玩很多东西。你刚刚开始学 Python 的时候，你一定要学这个东西，因为这个的话你就不会 generate 很多 file，OK？那你就是 use the interface 就是个 web version，OK？然后呢，你就不会说每个 file 你都要 save 一个 file，你就在上面，它就可以，
你 copy paste 到网上 copy paste 一个随便什么东西上去，那些 Java 的话是还好玩的，对吧？你像什么 C 啊，那叫你们学的话，肯定是你想如果没有学个 software engineer 的话，你学 C 的话，跟着搞很头疼的。你要是会 C 的话，你可以赚很多钱的以前啊，因为很多人怕那东西。而来一个 C++，对吧？C++ 的话就可能要好一点了。那什么 pointer 啊，什么东西这些，什么 inheritance 啊，什么 encapsulation 啊这些东西，还有一些 object oriented 的东西。那 C 的话就是，其实就是，搞得很，你不会搞的话，你就半天你就基本上就忘就不知道搞 lost。那么那个 Perl 也是一样的，Perl 也是，那就是说高手写的东西，只有更高的高手才看得懂，对吧？你不是高手的话，你很多时候都看不懂人家写的东西。我以前就是说 Perl 写的特别好，我就经常去做 consulting 啊，看看别人怎么写的。然后他们看不懂，因为很少人看得懂别人写的东西嘛。那我就去看看，因为那些写的那些的话，Origin 的那个 developer 他走了以后呢，那公司想改一些东西，很多都不会改，他也看不懂嘛，所以就要去网上去请一些高手去做。那么我以前虽然时间很短哈，就是什么2个星期啊、3星期啊，或1个月，当然你可以赚加起来很高的钱，就说你这个叫做物以稀为贵嘛，对吧？所以呢，做 software engineering 就是这样，但是呢，Python 的话，现在就是说美国很多人在用，别的地方也很多人用，就是现在变成一个比较 popular 的那种，programming language。那很多，公司就想用就比较这种，就是说，叫比较流行的那种，对吧？然后呢，如果说他想 upgrade 他的 software 的话，他可以找人来做，对吧？你搞一个很偏门的东西，然后现在去写 C，那你想很多是没必要的嘛，对吧？写 C 的人多少嘛？好，这个你装好了。那么现在我们装了一个 virtual environment，装了一个 Jupyter，对吧？那现在要怎么样？我让他，对吧？你现在装了这些东西以后呢，一般来说就是说是这样就完了。但是呢，你就要 make sure，但我记得不是这个东西啊，然后呢，他说要装那个 notebook，你就是不用的，然后就打起那个这个名字，OK，Jupyter Lab。对吧？它其实因为它下面你看见吗？那这个在这个 shell 里面怎么玩呢？比如说你 copy 一个东西，你就用 mouse 的话，右手右边那个东西 paste，OK，你就右边那个 button 这个 mouse 它就会出来。现在就是说我要 run 这个 Jupyter Lab。那它，应该出来一个这东西，对不对？这个就是 Jupyter Lab，它是那个叫做 localhost lab workspace autolab。那么现在呢，就是说你就可以 open 一个那个，这个呢是我以前写的东西，对吧？那我已经就说你在这里面就随便玩了，对吧？你是说要用这个 Python 3，对不对？然后呢，你就 open 一个这东西，对吧？然后呢，这个呢就是你的一个小小的一个叫做 IDE 了，对吧？你好比说你说 Python，你说 a 等于什么东西，一，对吧？b 等于二，这个是一，这个是二。那么这个呢，有这个号的话，它是个 string。那么这个是 number，对吧？c 是1.5。那么这两个都是 就是 double 或者 integer，对吧？就是数字，对不对？上面也是个 string。然后你说你要 print 它，a，OK 是吧？括号 a plus a b 加 c。看看能不能这样 run OK 这样的一个东西，然后你想 run 这个东西的话怎么 run，对不对？一，它是 print 一个一出来，对不对？这个呢，二加1.5等于3.5，对不对？
所以呢，这个就是说，就让你就这玩。那么这里就有个小小的 program，你如果说用什么 IDE 别的 IDE 的话，你是可能你要 save 起来又到 shell 里面去。但是你如果想学 Python 的话，你就这东西，对吧？你可以把它删掉，对吧？你可以 right click，你可以 clear output，或者是说，对吧？你把 clear output 就没有了，对吧？但是你如果想消掉这个东西呢，你就可以用这个东西把它删掉，对不对？还有你可以把它那个 save 起来，还有你可以 print 出来，对吧？这个就是啊，是个 fun for learning，对吧？你做大 project 的话，可能都不是这样玩的，对吧？好比说我在网上找一个，Python for beginner，对吧？for dummy 吧，beginner 吧，OK。然后你就可以 follow 这个 step by step 去学哈，OK。那你就 Python for beginner，对吧？他告诉你怎么玩，对不对？那么有些 article 的话，你看 tutorials，对吧？这个的很多人都会就这样玩了。啊，print hello world，对不对？你就打 copy，然后到这个地方去，你说 print hello world，然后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上面点一下，啊，它是 hello world，对吧？是不是很简单？你看还没有到半个小时，你就会了，对吧？所以呢，这个就是 Jupyter，你要去学一个 language，你就要 follow 一个，就是说 learn Python，对吧？OK，你就找一个 article 来，就是拍，就这些东西，什么 Code Academy 对吧？那些什么，你就一步一步的跟着他做，那你就知道他说，哎，这个东西要干啥的，或者是你跟着那个 video，然后你就在 video 讲的东西，可能就你要去，可能用另外一个那个 iPad 啊什么东西一边讲，你就一边打字，对不对？像比如说这个 Cargo 的东西，你也可以随便找个来玩，对吧？还有很多这些啊，那些什么还有，我这个很慢，不知道为什么。Cargo，哎呀，我这个怎么办？你看，我们其实要跟我们做那股票有关的哈，其实就是两个东西，NumPy 跟 Pandas 是最重要的。OK，你如果做图的话。MATLAB，这是什么？等一下，我告诉你，就是这么几样东西，这个 package 比较重要一点，对吧？Python 这些都是什么东西？什么 Udemy 的话，你就没必要去搞了，他们就掐起你15块钱一个 class，你就在网上自己学，OK，先学一段时间，tutorial 怎么样，OK，你看，什么 variable 啊，string 啊，怎么 replace 什么 join 对吧？split，还有 random number，还有这个 if then else for while，还有 data structure 对不对？还有 function list，我们主要就是说做这些股票的话，就是 list 比较多一点，对吧？dictionary 是还是比较少用。那我们主要是 list，dictionary 对吧？还有一些 range 啊这些东西。都比较多用的这些 class 的话，你肯定要知道怎么回事，什么 constructor 啊，什么的 module 啊，inheritance 什么东西，static method、iterable 这些东西都要去学。这个呢，刚才我们已经讲了，对吧？virtual environment，对吧？这些其他东西都不用去看，OK？你就把那些比较简单的东西看了。那么这个呢，就是怎么样玩这个，怎么样去学这东西？OK，你这里打的东西跟上面是没关系的，所以你是重新打，然后 a 等于三，a 等于三吧，然后从这里面再 copy 一个下来，对吧？然后呢，你再让跑这个地方有了，那就是跟上面的没关系了，对吧？所以这个 block 跟这个 block 是没关系的，所以你就不用说。每搞一个东西，你要 save 一下，你到 shell 里面去搞玩，你就是上面玩就行了，对吧？就是这个地方一直玩，然后你不喜欢它，你不喜欢这个东西，你把它删掉就没有了，对吧？这个删掉，所以呢，这个就是很简单一个，environment 让你去学，
那么你学好以后呢？我看我想象那些码头跟这个那种高手啊，他肯定不会玩这东西的，因为这东西太boring了，对吧？小孩玩的东西。那我们现在就要去下载那个叫做Visual Studio Code，OK，就 Studio Code。那这个呢，就是它叫 Visual Studio Code 这个 Community Edition 就行，OK。你不要去搞那些 Microsoft 的那些东西，那个东西太大了，我们用不着，OK。就它 download 对吧？是 free and available，所以呢，这个是 free 的，免费的。它这个样子的话，跟那个 Microsoft 那个是差不多的，但是呢，它这个是比如 Light Blue 这种玩法，对吧？啊，你就拿那个 Windows 对吧？我估计你们都不用这些东西，我是用这些东西的。Mac 我以前有，后来一杯咖啡倒上去就坏掉了。所以你把这东西 download 下来，对吧？像刚才一样把它 install。那你现在新的那种的话，一般都是用4个 bit，OK？你就就是这个64 bit install 了就行。你不要 download zip，你不用 download 这些东西，你就 download 一个 x64，OK？然后呢 click 说 install，install 完以后呢，它就会显示出来。那我秀一下，我就不是 install 了。那么这个就是我这个 Visual Studio，OK？那么我现在呢，就是说我在做那报那些东西啊，写一些东西，其实就是为准备给你们讲课的，就是比较简单点的东西。那如果说你，好比说你有个新的 project 进来，对吧？那你就可以 open 一个 folder，对吧？我刚才呢就说，好比说我有一个这个 project 吧，这个对吧？我是 option 的 open 这个东西，select folder。对吧？那你就可以看到我这个做那个网站的东西都在这个地方，对吧？你可以看到这些网站的东西，所以呢，就是说你不同的 folder，你就可以用作来不同的 project，对不对？那刚还是回到刚才那个地方去，就是 bot 那个地方去，有一个 bot，OK，select folder，然后它马上就回到另外一个。那个什么，它好处就是说这个呢比较简洁一点哈。好比说你要一个方法，好比说你选一个 class 对不对？它告诉你这个东西。一般来说你点到那个地方，它会告诉你怎么样看怎么样，它的方法。你看上面它有这些提示哈，这个什么 yourself 对吧？就有这几个参数，它你要用的对不对？所以呢就是说这个呢。而且呢，它如果你有出错的话，它会，你看这个呢，就出，它要出错的话，它会点一些什么，就是说这红点的话，就是说可能就是出错了，或是你好比说你这个下面你做了一个 package 进来，但是你没有去 import 它，对吧？你没有去 import NumPy，你也去用它 NumPy，它就会说你这东西不好，你一定就是那里出错了，那你就可以搞清楚这在什么地方你要需要做什么东西，对吧？这就是说。Visual Studio Code 这个是到你的那个，就是说 entry level 跟那个 profession level 都可以用它的。OK，那么还有一个东西呢，就是我也就是说，一般是做大型的 project 的话，我用它，就是它的名字叫做PyCharm。OK，PyCharm 呢，我是用的是 Community Edition。那你到 PyCharm 到网上去查的话，也可以查到。PyCharm 对吧？Download Community Edition 对吧？然后呢，你就可以，它的名字叫做 JetBrains 对吧？它给你看的话，你要小心点，这个是不是 professional 的啊？你不要 download professional 的话，它是要你交钱的，你就当那个 community 的对不对？Free，那我们都喜欢 free 的嘛，对吧？我们共产主义的就是喜欢 free 的，对吧？你当了这个装好以后呢，我也不去装了，因为我这里面已经有了。OK，这个呢，Community Edition，所以呢，你就可以捐一个。它的优点就是什么呢？它可以，
像我这个就是我在这里面 local 里做一个那个 test 啊 server OK，那我这个呢，我是 production 的，刚才那个哈，它就直接连到那 AWS 上面的，所以我再改一个东西，如果改错了，你都可能就是马上那个网站就不能用了，对吧？它 start 不了。那么我一般就会在这个地方，因为我不喜欢换来换去嘛，对吧？我就一个用来做 local development，一个用来做 production，对吧？如果我那里我改好以后，我马上就可以放到这个地方去，就是，然后呢，这个地方我随便怎么玩我都可以，对吧？什么 tracking，这个是我前段时间刚写的，已经就是说已经在放到这上面去了，这些都是我写的，OK，所以你可以随便乱改乱改，然后呢，它不 work，你可以慢慢去 debug。但是你如果说你在上面改的话，你搞一个小数点啊，或者是说你那个什么东西你移到前面来，对吧？它可能就不 work，这个地方马上就显示是红的，对吧？这一大段都不 work，这个肯定不会有 run 了，因为你已经把它搞乱了，对吧？所以你回去，好，马上就消失了，对吧？所以就是说，你如果不小心，你用这个 production 的东西，你不小心，用手点一下，你怎么 enter 啊，或者是点了个变量滑进去啊，它马上就不 work 了。那些人用你的那个 software，它马上就 complain，但是马上就说啊，你这怎么不 work 了，什么东西，对吧？所以呢，你就做，如果说你做到那个比较 serious 的时候，就是已经有个 product 在 run 的时候，在网站或者是什么给人家一个 service，什么 data service，或者说你跟公司做也好，就是说你可以开两个窗口，对吧？一个是用来在这里面随便乱玩，另外一个呢就用那个Visual Studio，或是你两个可以换吧。公司要求用这个，你就用这个，对吧？那你就用这个来做那个自己来玩。公司要求你用这个，那你就用这个来玩，自己玩，对吧？像我这个呢，就是我就是把这些什么 QQ 啊、Tesla 放在不同的地方，对吧？还有那图啊，还有那些 option 啊，这些东西都放在不同的这地方。那么我有些时候改了做好以后呢，我就把它这些 code 放到这个地方，这个是 working 的，这个是还没有 working 的，那我就在那里乱搞。那就是说这三个东西，你看看怎么样？它这个好处就是说，它也是这样，那就可以点到什么地方，它会给你提示。刚才好像就给我提示了什么东西，看看在那里，model，对吧？它这个呢，class，我自己写的 class，对吧？它告诉你这个怎么样的，那就是说你，然后比如说你有 inheritance 的时候，或者是别的东西的时候，它会告诉你。又有是，应该出什么东西啊？比如说我这个是这三个，我要显示出三个出来，在那网上，它就会你写在这里，它就显示出来。但是你就是说这个 IDE 的话，你可以做很多不同的东西。你就有了 IDE 以后呢，你就可以，你就不像我们这个现在就是说，像我这个随便乱写的话，我就用我这个 testpad 去做，对吧？那 testpad 它就一般。它这个 syntax 的话就没那么好了，对吧？像这个的话，我就说，如果我一说随便想写个东西，什么东西，我就用 testpad 去做。但是呢，我用做了很多的时候呢，它几个要连在一起的时候，我会用那个 IDEs Visual Studio Code or PyCharm 去做。那么 Okay, I found this on the web for Studio Code Pasha. Check it out. No, check out. Don't say anything. Sure. 那我的 iPhone 在那里，他给我插嘴，哎呀，OK，那就是这三东西，我不建议再去做别的什么东西了，就是三个东西，你把它学入门的就用那个 Jupyter Lab，OK，然后呢做差不多的时候就用那两个东西来做，那两个东西都可以一起做一起学，OK，它有。Visual Studio 的话，它有好处就是说，它可以连那个像 AWS 上面的东西，对吧？反正我这些 AWS 也是，这个呢就是说我做